深夜还下着雨，里长冒雨摆上三角锥，拉上封锁线。眼前这个大坑洞足足12米长，深1.5米，坑里积了满满的泥巴水。一早大型机具开挖，往坑里看，原来是自来水管破裂，水不断往外冲刷，路基被完全掏空，幸好及时封锁，没有人车掉进洞里。靠，我也袂烦恼的啦，嘛是惊大家哦发生代志啊，啊雄雄骑车冲过就落落啊。这是高雄市三民区的正中义华路口，大坑洞占据十字路口的一半范围。这个雨下的实在太离谱了，那大水冲刷之后，把那个涵管的那个接头冲到有点水外漏之后，把那个地层下陷那个沙土泥土把它带走开。下了一个星期的雨，高雄马路天坑频传。前一天在一兴和平路口，这辆车直接开进大坑洞，当场车头倒栽葱，幸好驾驶父子没受伤，自己爬了出来。12、13。高雄小港光和路沿路开车，沿路数坑洞，一个比一个还要大，整条马路破破烂烂，寿山上也有道路崩塌20米长，触目惊心。来到台南长荣路一段，大雨后出现5个大坑洞，相关单位紧急封路。台南高雄路面坑洞数以百计，车损人伤难以估计，开车上路只能小心翼翼，希望下一个倒霉的不是自己。记者梁嘉文高雄报道。